大帅呀，大帅，吃完啦，吃完了给你脖套戴上啊，你可不能舔下边啊，下边是神圣不可侵犯的，当然是被大夫给侵犯了，哎，我得盯着点儿，大帅戴脖套不得劲儿，我摘我就给他放松放松，三四天就好了，就能好一些了。没有，英俊给你唱歌了，大帅，唱的是大哥大哥，做完手术你好吗？你说我加字儿了，我就加了几个字儿，还行，舔那爪子呢，没舔那个打针那爪子，那爪子不得劲，干啥呀，宝宝？那是你外公，你还哈颤颤，还有用不用远近呢？那舅舅虽然你和你舅舅好，但是那胡舅舅他不是你的亲舅舅。这个外公做核酸检测，他都是你亲外公，他属于阴性的。明天还得带着大帅和好看去宠物医院。大帅不得劲儿哈，不得劲儿，舔舔那爪子包的紧紧的，那行，干脆过来再吃点吧。好看，看着没有大帅那么精神。然后我把他的脖套给摘掉了，让他吃点食物，放上他平时最爱吃的冻干儿。我看着他，等吃完了我再把他脖套给戴上。刚才看着太蔫了，哼，就是傻傻的在那坐着。不吃了，好看。你们两个小鬼该是干啥呢？给喜欢谁喜欢给谁戴上。永俊，你要不你二进宫再做一把绝育，颤颤你也是迟早的事儿。看来好看还是胃口差一些啊。嚼了俩冻干儿，就开始舔毛去。别舔了，别舔了，我给你戴着脖套儿，别把你那个绷带啥的给破坏了。给好看又换了这样的伊丽莎白圈儿，这么它能好受一点儿。吃吃喝水也都能把嘴伸进碗里，没问题了。你去。放肆！刚才吃罐头了，你还够人家冻干儿？眼镜，太放肆了啊！对，你看，好看就是蔫了，心情也不好了，特别不好，特别沉重。你说大帅怎么还能叫呢？大帅虽然绝育了，他还是那个雄性的激素还是存在，怎么也得2个月后才能彻底消失吧？好看呐！你和大帅都希望你们遭这一次罪以后就彻底幸福了，不用受发情的困扰。要不你们，长时间发情，谁也受不了，你自己更痛苦是吧？希望你能够理解我们当主人的这份心意吧。像英俊似的，现在也特别好，整天除了吃就是睡，玩的也嗨，比谁过得都逍遥自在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
你看，嘿嘿，包括 AU 去年学完愈，现在也好多了，至少也没有变得沉默。哎，我们家这么多猫，就慢慢一个一个的都给它绝育吧。好了，好看，水、食物放这儿了，饿了吃，渴了喝啊。我们忙了一天了，我们该下楼睡觉了。明早再洗澡，再来看看你们。哎呦，行动不便，想上去上不去啊。那怎么办？不行，我给你换个矮的。我去把那个车给你拿进来，给你换了。想的不周到，以为你爱沙发，结果上不去。哎，我去拿沙发，不，我去拿那车去啊。你先在这练体操吧啊。